这里是宜宾的新闻县，这个地方我跟你讲出来那是真的不得了。以前这个地方是国都，1000年前很多个少数民族为了抢这里的地盘，打了多少次仗，最后被我们消失的57个民族的博人族占据了这里。但是400年前，博人族又被朝廷灭绝了，现在是四川唯一苗族人居住的地方。然后这里最近正在举办1年1度的苗族花山节，所以我也来凑凑热闹。不过有话说话，新闻这个地方，我一落地第一个感觉是这个地方绝对的宜居，周围全部是环山环水的，在古代讲叫易守难攻，在现代讲叫绝对的空气好。然后我现在去打卡前面的新闻操守，据说新闻的操守有点不一样，上过央视的要来操守，来个3两，有那个猪耳巴吗？19啊，你这3两这么多的，多少个这里面？20个。哦，这新闻的操守里面全是肉，我本来觉得19块是挺贵的，但是吃进去以后，哇，真的是值。它是操守有多大，这个肉就有多少，每一口就好像在吃一个小包子一样，哦，这个感觉真好。而且它这个里面的肉跟我们一般抄手的肉还不一样，就好像在吃狮子头一样。你看里面还加了一些白菜、香葱，最重要是它这个肉馅多皮薄，吃起来好过瘾啊！这个老板，抄手还有吗？没得了，这么早你就没卖完啦？哦哟，正常人这3两一般是吃不下的，但是这个味道真的太好了，真的太好了。那有直升机停着是吧？啊，看到了吗？哦，新闻这么高级的，还可以坐飞机去的。啊，可以啊，这个肯定要做一下。它是刚开始运营的吗？对呀。那我可能还是前几批客户了。啊，真的有个直升飞机，你看它这个颜色是什么意思啊？荣昌开过来的吗？怎么没人呢？驾驶员呢？现在不能开吗？那我还想做第一个客人呢。还没呢。大概价格会是多少呢？100多块钱。这么便宜啊？可以啊。什么时候？今天不能开了吗？好像明天还是后天公布价格。这样子啊？哎呦，太可惜了。那什么时候开始运营呢？还要2、3天嘛。哦，那就5一前就运营了。5一前1、2天。哦，太可惜了。哎呀，谢谢啊。哇，做这个真的是装到位了，各位，100多块钱，女孩子上去就自拍。最终还是坐了客运站的车。不用买票是吧？多少钱？12块钱。好的，到了世界的地质公园来，你看它这门口的景，我耶，这个要飞机从那上面飞过来，那真的是装到位了。看它门口这个字，我突然脑子里出现一个想法，就是各位啊，准备求婚的男性朋友，你先提前1天把你的女朋友送到这里来，然后你到市区跟那个开飞机的机长聊一下，然后你就做一个条幅，让他开到这里的时候，条幅哇挂下来，配合着这个海枯石烂，什么婚求不了，直接把旁边的女性羡慕的要死。你要是这样子求婚都失败，你直接跟我讲，我直接给你找个老婆。哦哟，好多人呢，看看，哦哟，他们穿的这个服饰，这个景无敌了。而且这里的所有地形据说是几亿年前才形成的，这个是应该就是石海了。这个石海我觉得应该等天晴了爬到上面去拍。带你们看一下帅哥美女啊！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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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的一个都比一个漂亮。早知道戴墨镜过来了，墨镜过来他看不出我在看他。这几个漂亮，这几个绝对的漂亮，我都不知道选哪一个好了。这个像古力娜莎，但是我最喜欢这个拿背光的。我天，这个是真的！真的，小朋友招一下手，招手啊，真是真的！招手，我以为是假的，照这么久，好厉害！好厉害啊！这2个小朋友站在这里，配合后面那个大山，真的太像电影里放的那个感觉了。这里还有2个，哇，他就这么一只脚站住，开始巡游了。哇，这些衣服真漂亮！宜宾的新闻这么好的地方，要多多宣传呐！来来来，看这里，看这里，烧一下手，哎，哈哈哈。
现在带你们去里面景区逛一逛。这边是石海，据说这里是几亿年前形成的一个奇观。几亿年前四川就是一片大海，后来有一个人很调皮，用1块钱撬动了地球，地球就翻了个面，所以这里就留下了这么多石头。这边的石头就站在这个角度看，好像那个古代的山水画一样。然后它石头每一个都做了楼梯，是可以上去拍照的。但是我老人家跑不动。这边叫一线天，我问专家来看一下啊，它是不是几亿年前形成的？差不多。这里叫豹子寨。哦哟，这个上面2个旗写的波字，应该不是苗族的寨子，应该是波人的寨子。哦，这个寨子漂亮。波人族是我们消失的第57个民族。以前的文兴这一片其实不是苗族人住最多，而是波人族，甚至以前这里是波人族的国都，但是在明朝的时候全部被杀绝了。据说其中一部分逃到云南，隐姓埋名以后，现在也找不到这个根源了。这是波人族的玄关，见官发财了，各位。这个玄关据说到现在学术界都没有人可以确定它到底当时是怎么样做上去的。有的说它是从上面吊绳子下来，有的说它是贵州的有一个叫蜘蛛人的职业爬上去给它弄上去的。但是刚刚那个景区的司机跟我讲了，他说其实波人族到现在一直都还在，没有灭绝，因为他们都改姓了，姓何，你想得到啊？这个叫夫妻峰，据说以前这里的苗族有一个男的叫石娃，女的叫花妹，然后2个人相亲相爱，但是由于花妹长得太漂亮，被当地的土司看上了，就强行的把她抓到寨子里纳为小妾。后来石娃就冒死跑到苗王的寨子里，就把她带走了。结果苗王呢派了一堆的人去追杀，当他们逃到这里的时候，到了悬崖边无路可走。后来怎么办呢？突然雷鸣闪电，从地下升起2个石头，就把他们困在这里面，不让别人伤害。所以传说到现在，石娃和花妹还困在这个石头里面。这2个石头也代表着苗族的爱情故事。你看那个像不像一个男的，然后拱着手往外袖子，另外一个像一个女的依偎在这个男的旁边，然后从这个红心拍过去，2个人坐在这里就是石娃跟花妹了。但是我觉得这个侧边拍过去更好看呢。哦哟，这里是石海的天坑，坑朋友的那个坑啊，你看一下。据说站在这个周围对着天坑呐喊，呐喊出你的愿望，愿望就会实现。刚刚就有个女孩子在那呐喊，我要有个男朋友，我就马上站在她旁边，她看了我一眼没看上，我就走了。这个自然形成的景观确实有点牛啊，在这里要搭个帐篷过日子，那是 very very good。 哇，这竟然是这样子的，上面一个坑，看没？哦哟，这个地方有话说话，夏天来避暑还真的挺好的，真的凉快。站在那个石头下面拍这个照好看。这个景区还挺有意思的，在这个溶洞里种仙人掌，这没有太阳它确定能活下来？我天，往里走才漂亮啊！它这个灯搭起来真的是绝了，这个设计的好，下面好像是一个火堆。哦哟，这里不知道怎么下去，这下去拍照，哇 ，very very good， 那里是真的可以走过来的。这个它设计的是真的不得不点赞，赋予了一种神秘感，又好像进入了秦始皇帝陵一样的。这个地方来拍照，一定要穿那种玄幻小说里的那种仙风道骨的衣服，这个拍出来绝对个个都是杨幂啊！这个景。哦哟，没人给我拍视频了，有人帮我拍视频，这个拍出来真的感觉无敌了。哦耶，这里还有一个，你看，女孩子在里面弹琴的，有一种倩女幽魂的感觉啊！我过来跟她偶遇，哇，这个感觉真的太好了。她还戴着面纱嘞，等着我去揭开。我已经替你们想过了，早上到了新闻，先去吃一碗抄手。然后到那个坐飞机的地方，几分钟飞到这个地方来了以后呢，参加这个花山节。花山节参加完了以后，就在这个景区里逛，尤其是这个溶洞啊，拍照各种打卡。拍完了以后就坐这个船，坐这个船真的是感觉不要太好了。这个船而且一点都不晃，我现在是站在这个船上的 ，very very good 的这个感觉。还是那句话，穿着古装来。这里拍任何景都好看，最重要是站在这个船上，找个人给你拍视频，哇，那感觉真的是太无敌了。我来碰碰运气，我还想吃这个抄手，这个抄手是真好吃。哦天哪，门都关了。算了，我来打卡这个看看。
石海酸菜豆花火锅，一听就是本地的。这个店藏的有点深。你好，豆花火锅这里吃吗？哦，来有一个人来一份。放冷了是吧？哦，没事，我吃火锅呢，没关系。这里还有猪耳巴，有猪耳巴吗？哎，帮我来一点。宜宾必须吃猪耳巴。现在才3点钟，这样也好，一个人没人妨碍我，不然平时录个视频旁边有人，我都不敢大声讲。遇到好吃的，我都得慢慢轻声的说，哇，真好吃，搞得好像现在的荣昌人一样，夹子音了。哦，他上来就这么一锅给你端上来了，他不用点菜的，这配好的。再帮我加个酥肉吧。这个我看懂了，我在泸州合江县吃的豆花，哎，不就这个吗？还加了份酥肉。哦呦，今天真的是把我饿坏了，爬了一天的山没吃东西。他这个豆腐可以啊，不老不嫩，刚刚好。哎，他这个豆腐怎么会比别人白一点？你看，雪白雪白的。这个真的啊，它比一般的豆腐要白很多。别看这老头子坐在门口，一副爱答不理的样子，这东西做的还是比较新鲜的。用四川人的话形容就是，遇到这样的老板，味道稳了。他家这个豆腐好吃，这家酥肉的味道也不错。哎呀，这老板真的是哎，你真的不要看他这爱答不理的样子。做的东西味道真不错的哦，且他用的这个酸菜也不错。虽然说我都是用这个蘸料去蘸，但是很明显的能吃到这个酸菜的味道。等一下看看它价格贵不贵，贵的话就算了。这酥肉25一份，分量这么多还是过得去。全部吃完就剩豆芽了。哦，来了啊，这么多的，多少钱饭？15。宜宾的猪耳巴。宜宾的猪耳巴那是真的叫天下无敌呀！哦，他家会玩嘞！你看它这么多，它每一个品种是不一样的，有甜有咸的，这个是豆沙的，这个又是芽菜的。哦哟，它的食物也不贵，差不多1块钱一个。这个做猪耳巴的老板手艺可以。老板多少钱？老板43是吧？哦，酥肉就25嘞。啊，那个18是吧？锅底18是吧？锅底18。哦，好嘞，来这个碗还给你。哦，你都是现包是吧？如果来新闻这2家，我觉得顺路都可以打卡，味道都可以。好了，我走了。本来是今天要住在新闻，明天再在这个县城转一圈，看看有什么好吃好玩的。但是我突然收到了一个假粉丝的消息，要做几道真正不辣的川菜，真正的国宴川菜。你们就等下一期视频吧。